我真的想要从头开始，跟随你一直以来的轨迹，一点一滴的回忆你对我的感情。我也知道，你爱我，比我爱你多很多，所以可以再给我一点时间，让我慢慢的追上你吗？我相信，再给我一些时间，我一定也可以像你一样的爱我，那么爱你。抱歉，那是不可能。心意，我说我没办法等你，是因为自从再次遇见你之后，我发现我一天比一天还要更爱你。这样子，我要怎么停在原地等你呢？那没关系啊，如果是这样子的话，我就努力的追上你就好啦。你也知道，我的体力一向都比你好，所以我一定追得上。有些照片看着看着就散了，可有种心情写着写着死得难受。这些年海燕分裂过，我见过你也拥抱过你的寂寞，说好的未来，未来希望却往随意往走，我把心抽了成空，连叹气也不愿放过。